好消息，我们家的3位小毛孩子生病，都在康复中，老师非常高兴，所以想给大家演唱一首《世上只有妈妈好》，由孙家辉同学来伴舞。预备，开始。世上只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像块宝，逃进妈妈的怀抱，幸福享不了。世上只有妈妈好，没妈的孩子像根草。同学们，老师给你们开个小会啊，今天的会议内容主要就是讲秀同学反群了这个问题啊。小辉小不点儿，这次秀又反群了啊，是不点儿的媳妇儿。小辉同学你不能抢啊，小辉你装睡呢是吧？装没听见呢是不是啊？开会了啊，几天不开会啊，你们就无组织无纪律是不是啊？这家里来个客人，你们一个个欠儿的啊！客人一开门，噌一下就跑出去了。孙家萌，你啊，第一个先跑出去，跑了就不回家了，是不是啊？害得我哆哆嗦嗦到处找你。我看你们以后谁再不听话的啊？或者你出来干啥呀？啊，家法伺候啊？对，不听话就家法伺候，是不是啊？都记住没有啊？